镜头转来看国内高雄的连环杀人分尸案，引起社会各界关注。也因为即马天气歹，遗体是愈来愈歹找，嫌犯也拢唔到是交代。搜索侦办的时间久长，检方是惊细长的嫌犯会当透过电视新闻报纸了解到办案的进度，所以检方搁再向法院来申请禁止嫌犯接触媒体，严格说服法院来驳回。甲树林艇驶去水中救生队甲水底成立探测仪器，偷偷放落溪底，要做第二届的探勘。高雄12乌阴嘛落沙雨，前阵河下晡水底能见度真歹，敢来当靠伫水顶敲吹。哪闸网甲成立的仪器，只要它跟背景有一些对比，这种对比包括材质的对比跟落差的对比，其实都会有这个影像出来。河床这个有这个异物的地方啊，都把它利用声呐把它标记出来。我们来针对这个点，我们现在是用捞的。高雄杀人案呼尸体行动已经第7天。因为天气歹，执行变甲较困难。中山大学海洋环境甲工程学系退休的副教授陈文敏，连续2日主动协助，出动水底成立探测仪来看溪底的情形。因为敲吹所在离港口真近，水毋但真落，还佫有风影，地势难度甲风险拢加悬。车站还佫发生树林艇故障，还佫有人员失联的情形。它已经潜到那个2526号码头下面的基桩里面。好，那因为我们无法追踪它的气泡了。那所以说一度有紧张的感觉。呼尸体进度断点，侦办嘛无遐尔顺利。根据了解，检方找了申请羁押现场的嫌犯的时阵，要向法官提出禁止嫌犯订报纸或者是读甲伊有关的新闻，去互法院驳回。烦恼嫌犯看新闻会知影侦办的进度，检方决定重新申请禁止伊看新闻。本署检察官于昨日已经补充相关的事证，再次向法院请求禁止及阅览、授相关的报纸及电视新闻。法院认为嫌犯当咧羁押当中看新闻嘛无法度灭证，所以驳回检方的申请。不过现此时嫌犯也唔认罪，侦办的进度受影响，外界嘛议论纷纷。11有风声讲，这个嫌犯因小弟失去联络已经几啊天，有可能已经遇害。不过警方有出面驳回，因小弟是因为毒品案去互通缉，目前也被抓到。下晡阁一届传出研究小组已经找到去年嫌犯因扫失踪的过堂工，也就是11月30监视器的画面，发现这个嫌犯半暝去前镇河去几啊届，哪像是去把尸体弹掉。不过针对这点，警方是也未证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